你好，中午的下午的快1点了啊！刚刚社长看过了明年的农历，明年2021年，也就是民国110年，我们总共有分53周，2021年总共是分53周。这个礼拜五、礼拜六是第一周的开始啊。礼拜五、礼拜六是第一周开奖的时候开始，总共是今年2021年110年是分53周啊，各位，今年是53周啊，谢谢老师。那个我们整年度都要快过去了，在这次祝大家新年假期快乐啊，预祝新年假期快乐。那么预计未来的53周呢，跟大家共同度过啊，希望能度过平安啊，春夏秋冬啊。现在炎热的冬天已经也快到了啊，没有办法，台湾四季就是这样啊，北部的天气比较凉，南部比较热，春夏秋冬。不管你在哪里过，只要有个网络。只要有个电话联络，就可以做生意赚钱。你必须要投资，唯一的方法就是投资，跟社长一样投资的539，你就会赚到钱啊！各位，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，十赌九输。社长有方法，社长有技巧，让你不输啊！今年的53周，我们也平安的度过啦。今年也是53周啊，也是平安的度过了啊。那新的53周以后，我们都会分解很久。2021年啊，第一周啊，开奖报告、中奖报告，我们每个礼拜天都有统计的了啊。53周统计的清清楚楚，各位只要上网站查一下，你就可以知道啦。我的成绩，我的怎么样？恭喜各位，我的成绩是有过关的，是没有赔钱的，啊，赚钱是赚，不是发大财也没有，赚点零用钱而已啊。好，期望2021年，民国110年，我们大家啊继续努力，继续打拼。电话。0915008814，0915008814，祝大家都能啊中奖。